倒。好，但是其实真的有在做，你们稍微 Google 一下，不管我们的网站或者有时候新闻上多多少还是有露出。其实今天早上我们也有又开了一次记者会，真的有做。简单讲就是讲，那有做，咱个肯定啦。啊，那无做做无够，咱个否定啦。啊，杨博士，你是要给他肯定还是给他否定？我已经足侪年哦，我公开场合也拜托新政府的这个环保团队哈，这个长理团队，我也告诉过詹律师，台北市不能把阳明车站迄伫公园内底哦，700公尺面顶的，清气也真清气了。把它并入顶一阵啊，个自爆呢？哦啦，我是讲平均。伊会足低啦吼，你让我讲完好不好？不是，那个从来都没有放进去平均值啦，那只是背景调查，从来没有放到平均值，所以我们跟你说过的，不能再把它放在一起这样讲了，这样子不雅视听了。杨博士，不能把很干净的地方拿来跟万华、跟士林做平均，那是叫国耻，没有放入平均，每一个车站独立来看嘛，所以不能传递不实的信息给大家。屏东县，我造成民众恐慌，我欢迎环保署再把我移送法办。第二点，屏东县不能把恒春纳入屏东县的统计。在台中，你不能把丰原只有跟这个中民弄在一起，那是刻意低估，因为那个地方的平均值就是要代表多数当地人民呼吸的空气是什么，那才是真正的能够让人民知道它到底。平均来讲，大多数 是呼吸什么？我在很久以前我就知道，环保署采用的仪器，每次要校正手动。各位，你看到那个数值叫做推估的手动值，每个小时测量叫做延时自动值，都很多地方，尤其是很奇怪的地方，都要乘以至少小于0.7以下。很多年以前，这个制造这个仪器的那一个发明这个人就告诉我，不可能。那环保署也有新的经费，已经要买新的仪器，为什么不赶快？因为不需要调整了、啊，现在正规的仪器只要在10%之内。所以这个就是说数据的可信度这个部分，其实现在环保署都是用移动平均值。最后我是要强调一下，就是说我进来这一年多，我们端出来的这些空污防治策略啦。其实一定可以，大家都仔细去搜寻，一定看到一个明确的那个，就是说跟之前可能会比较不同，就是说第一个它有明确的期程，有明确的减量的数据，有应该预计投入的经费是多少。那这个我想就是主要就是说，未来我随时可能会离开这个位置，但是只要有这些具体的数据、期程、经费的话，大家可以来检验。所以就是要更多的公民一起来监督。今天呢，在东海大学我们一起来谈空污的问题，明天我们要到污染更加严重的高雄市大林埔地区，也请您继续收看公视空污周的特别节目。非常感谢您今天的共同参与。